王爷，他确实是吊死的。当真？嗯，他颈前有一道紫黑色的勒痕，位于喉结下方，所以他唇齿微张，舌尖探出。这道勒痕从他颈前一直延伸到他耳边，而且他腿上有血印，确实是吊死的。不过，他应该不是自己把自己吊死的。为什么？因为他身上有些淤伤，应该是临死前和人打斗过，但又不像是和人面对面打斗造成的。什么意思？他双手手腕有明显被人大力抓握的淤伤，但他身上其他的淤伤大多都在他四肢的侧面和背面。这一架真不知是怎么打的。这些淤伤在什么部位？他左腿的外侧位置上有条状的淤伤，是磕在坚硬的棱上造成的。王爷，我们来试一试。好。会在四肢的背面或侧面。对，一定是这样的。可此人为何会与张太医如此打斗？张太医年逾六旬，又无功夫在身，一道重击将他制服并非难事，怎会费如此周章？我知道了，他是要先把张太医在床榻上捂晕过去，然后再吊在房梁上，这样看起来就和吊死没什么区别了。我在死者的鼻子里发现了一些白色的细絮，我还纳闷那是什么东西呢，原来就是棉被里的棉絮，他一定是在被捂住口鼻时奋力挣扎吸进去的。可是发现死者的人明明是看到死者当着他们的面踹凳子的，我听说他们发现的时候死者还吊在梁上直晃荡呢。如果他真是这样被杀死的话，那两名发现死者的太医是不是就撒谎了呢？陛下，臣已查明太医张叔之死并非悬梁自尽，而是被人用棉被捂至晕厥之后悬吊于梁上而死。真是无稽之谈，当日太医署的两名医官亲眼见到张太医自己踢倒了凳子，只不过他年迈体弱才没能救得过来。当日是谁发现张叔上吊死的？朕来问你们，当日是否亲眼看见张叔是自己踢倒凳子的？是陛下，臣相信二位医官并没有撒谎。安郡王，你一会儿说张太医是被害死的，一会儿又说两位太医没有撒谎，你到底是什么意思啊？啊，张叔确实是被他人所杀，二位医官也都没有撒谎，他们只是被凶手的障眼法所骗，误以为自己看到的当真就是张太医踢凳子自杀的一幕。陛下明鉴，安郡王明察。陛下，旁边这间屋子与案发之地一模一样，臣已将屋中布置为案发时的情形，还请陛下移驾亲自去看看凶手是如何掩人耳目的。好。陛下，
屋内已如死者被害之夜一般布置妥当，只要重演当夜两位医官发现死者的过程，便可真相大白。陛下，我来。二位医官，当日你们推门之前，这门扇可是如现在这般？正是。韩尚书，请吧。二位医官，你们当日听到看到的可是如此？是，正是这样，分毫不差。这怎么可能呢？这木头假人自然不会自己踢翻凳子，这不过是凶手布下的一个小小的机关罢了。陛下，凶手武云张太医之后，就是用此绳做出了张太医自尽的模样。而后用凳子斜立于死者脚下，以死者的双脚挡住凳面，在凳子着地处支上一支毛笔，使凳子刚刚好不会倒下。之后虚掩房门，将细杆放于此相接之处，待一有人推门，细杆击中毛笔，凳子失稳倒地，毛笔滚至一旁，尸体吊于悬梁晃动。哎呀，快救人呐！这便是二位医官当时看到的场景。陛下，这便是刚才支在凳子底下的毛笔，而这一支是张太医屋中的毛笔。陛下仔细对比能发现，两支毛笔的尾端都有几乎相同的磨痕，笔锋分散，形状也几乎相同。果真如此。现场散在地上的药材和药包也都是凶手为了掩饰这一机关手法故意散在地上，使得地上的毛笔和竹竿看起来不至于太过显眼。仲卿，安郡王这番推断你们可有何异议？臣无异议。臣也无异议。萧锦瑜，你既已知凶手是如何行凶的，可也知道这凶手是何人喽？凶手煞费苦心设下此局，但此局有一致命的缺点，就是凶手在布置完机关之后只能翻窗离开现场。而那晚凶手翻窗逃离现场时，匆忙之间被窗上的一根木刺勾下了身上的一根丝线。这好像是……陛下明鉴，这丝线正是来自宦官衣服的内衬。孙公公，当晚太医署进出记录上有你的名字，时辰也与张太医出事的时辰相吻合。据查，孙公公尚未申领新的官服，不知可否当着众人的面看看你身上这件官服的内衬。王爷，您这是何意呀？陛下，凶手正是此人。